度阮来行，无人相介，永远孤单。阮的欢喜有缘你作伴，要离开，笑笑阮无牵挂。五彩的光线，迷人的音乐，予阮心情真轻松。甜美的笑容，优美的舞步，前后左右的摇动。男男女女对对相相，配合着音乐声叮叮当当。一对向西，一对向东，主这是爸爸款。我无咧叫你啊，我咧跳舞跳恰恰，哎呦恰恰就对哈。是啊，找伊到遮来啦。哎呦，我就知影你心情歹，所以出来跳爱唱一个较轻松的歌啦。那人生像你安尼吼，安尼由头到面是要安怎拼才会赢啦。伊的好意我就知影啦，过去咱两个斗阵遐久。哎，莫讲斗阵啦，讲咱两个做伙。做。讲意思是啊，咱两个斗阵做节目做年多。知啦，啊，所以你有新节目来吼，我一定爱甲你加油一下。好意来看我们，俺是讲两个咧。哎呦，啊，讲到这下仔个，人下个底啦，行落偌慢呢？我安尼行一步，快两三。我即摆你讲啥哈？你这样子讲啥？安尼叫阿哥。虽然是年纪无介大，但是轮辈轮辈，照讲要叫阿哥啊。哎呦，阿姊，歹势啦。下个底，我定来讲人下底啦。哎呦，阮安尼这公营着安尼。一摆来两个大牌啦，那好意思啊！阿哥今日是专工来甲你庆祝，谢谢啦。阮是人客着，啊无你上起来请两个坐一个。哦，应该。泡茶一泡一地方食就对啦。来，坐。来，啊查甫坐中啦。多一只才是伊啊。嘿啦，这毋是啊，啊无泡茶。哎，那用开讲好啦。开讲啦，啊，你算讲咧无简单啦，这两个伫咱这个台语歌坛来讲啊，拢是独霸一方的歌后级的人物。谢谢。汉你几时也要甲两个结合起来，就算无简单的代志。今仔日算讲安尼小弟有面子啊，请着阿哥甲阿姨来。这个阿姐讲话哪安尼啦，阿伯。嘿啦，啊，这个单元呢叫做无言的山丘。哎呦，啊你既然就对这无言山丘安尼真正奇奇，那会要搁好这个名？这是意思是讲吼，要互我安尼吼看这五字吼，看会使讲咱提高境界无安尼啦。其实我即马看着山我就惊哩咧。就是山顶爬来咧，我真正惊。啊你唔对啊，山分几啊种，800款的山呢。山嘛有水啊。山水合起来就是上旺啊！哎，安尼规期今仔甲讲到山以上嘞，无言的山丘，莫搁提起啦。袂使，你唔通安尼，人袂用个无志气。袂使讲袂使啦。袂用，这就是台语就是安尼啦。爱讲袂用钱嘞，袂用真好用的，那袂用钱不行。我真系想，你叫迄个所在爬倒，你爱迄个所在爬起来，安尼毋使拼，毋才会赢，对无？惊啥？安尼好，阿姨互你靠，阿哥你靠，安尼好，规期安尼两个中都都我靠。咱今仔日咱这台湾就是讲要来介绍一寡好听的台语歌。哦，那好听的台语歌，安尼啦，大家拢讲我是好多啥物长青树啊，爱唱一个较青春的歌。哎呦，安尼我客气。免，等你起来较坐咧，毋是免管。一个唱。哦，坐落。你唱啥？啊，你来甲我拍谱啊？好啦。就是拍手咯，打拍子啦，哈。老师，咱唱一个青春呀。来甲拍谱啊。嘿。人行到青春岭，照这亮歌送人行。溪水清清照人影，天然合奏音乐声。青春岭顶自由行。太
够唱的啦。那个免啦，免吉安尼嘻这种啊，哎呀，手刮就手刮是个。雄雄吼，清楚起来。因为若咧阮兜做妈妈吼，拢袂用拢会袂用去做伙，袂用去做伙。啊，即摆外口就使较青春的。我输人袂输阵，我系换你就你袂使讲输人毋输阵啊，算讲我的歌龄比比较有久，搁较久，有较久所以这歌来讲，台语歌算讲咱也捌足济啦。当然歌词有时加减会袂记。不要紧，不要紧。我来唱满山春色啦。哎妈，敢若歌名都有山啊！啊，甲你讲，你就免徛咧唱。我当时徛咧。你遐坐咧哦。我坐咧，我无徛你这烦恼我啥？来，你今仔摆去唱阮两个。我叫满山春色。哎，咱两个头甲你比较过。满山春色，美丽好忧愁，第一相好，最美鸳鸯。你若可比这款的模样，青春快乐只是上主。你快乐。你要听两句唱歌吼，你的歌声就使用山来形容。是安怎讲？你唱的山吼，就敢若半边山共款。是安怎讲话？你唱歌的感觉吼，咻咚。变来变去，正音假音安尼来变。阿哥的声吼，就敢若着观音山。咁才有帮来啦。我恁阿哥的歌吼，唱我拄啊外面一个老师吼，也无弦啊，对啊，弦啊对啊咧。我唱歌是就每一人就所在拢不是无共。好，你既然拢学到恁阿哥，我嘛唔认输，我要搁甲唱一条。我唱，我唱啦，好，我唱一个阮的《家人山之恋》。好听，好听，这首歌好听。港姐唱吧嘛。阮迄个爱人啊放撒我，阮是嫌你面容歹看，毋是嫌你落烟花。阮无嫌你面容歹看，只是嫌你较面大。无论天光，无论夜暗，人阮只爱你一人。好听的歌词，大家耳听好冇？讲到这个家人山之恋，我想到哎呦，家人咧，基隆是七啊，论是 L 字开头，就话什么 LA boys，我就要合作我是 CL girl。我是台语，我真正是歌歌，但是歌对个吼，台南吼，什么作品？既然讲山的，看佫有啥物山的歌，佫甲山。嘉义遐附近有一个什么？竹罗山。无什么竹罗山。嘉义古名竹罗山。嘉义着古名是啊，但是。民雄是打狗。你即摆是咧讲。新竹是公园。关仔岭自然是嘛？阮故乡嘛。对，你讲就好啦，你是伫安尼。算台南白河啦。无，毋是。嘉义的关仔岭自然。关仔岭毋是咧白河。坐车为嘉义去较方便啦。为嘉义较近啦。按家人发车。嘿啦，关仔岭自然嘿啦。野顶春风吹微微，满山花开正当时。乌蝶多情飞相随，阿娘啊对阮有情。迄阵时毋捌唱，毋捌，真系唱毋对。撇婚诗，无应该安怎唱？正好春雨撇婚诗。哎哟，你人都斗会落就好，人买个正好春雨
结婚时。我无差安尼啦，差你即摆就咧加减半拍。我咧冤倒家。来就好啊啦。迄话事吼，咱唔免讲，迄事若斗下肉就好啊。安尼今仔日吼，自然转啊。恁两位来安尼，感觉规个心情拢轻松起来。有影我跟咱讲实在，今仔种的代志甲放互袂记。人我讲实在。阿哥真正讲实在，我看你迄出《无言的山丘》，真正你演得有够好啦！啊，你无到今仔种，我实在替你足无意思啊！王佳佳这部戏的他的演技被人家肯定，尤其他的节目主持的也很好。从开始到现在，我就觉得王佳佳做人方面，阿哥也在电视节目方面都非常的认真，很用心。所以我感觉讲人啊，看开咧，不要紧。观众啊，肯定你就是第一点。对，所以我讲我唱一首歌，阿哥唱一首歌给你听。送我哟。我送你听这首歌，你听着你就知。我嘛要听。系。轻轻松松的生路度阮来行，无人相介，永远孤单。阮的欢喜有缘你作伴，要离开。悄悄，阮无牵挂。人讲这人生，海落雨行。唔通我头梦着的梦。有人爱着阮，偏偏阮爱的是别人。这情债怎样计较？输赢。为这首歌真爱干杯。我即摆这有水无？真正，所以讲啊，人生海海啊。听完这条歌，才知影讲各位亲爱观众，大家免计较人生。嘿，莫受计较。你的歌了，我心情规好起来。我要唱一条歌，表示我的心情。唱啥？我即摆住山顶啊，我飘撇啊，飘撇。我山顶的乌高兄。哦，赞！拜托，恁甲我做合音天使。做也合音，合音来主持人呢？徛伊啊，顶徛伊。山顶一个乌狗兄，伊是无定的少爷。透早到暗真打拼，目睭开看规山坪。虽然面拢的歌声，头早我写念袂停。我的歌声真好听，声好会念解出名。有听车看无影摇来滴，我向山顶摇来滴。歌声有两缘到底，六听摇来滴，摇来滴，摇来滴。听着心肝是山，顺续的对伊行，扬声吐丝家己求亲情。夜雨雷雷雨，雨来雷。